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，我是一休哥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把电动扳手。这个客户拿过来的时候，他说这个电动扳手啊，像发神经病一样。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开关我按着不动，它这个像抽搐一样啊。我们来看一下正常的是什么样子的啊。这是一把新的，然后再看一下它，里面像接触不良的那种感觉一样。这是一把无刷的电动扳手，如果说是有刷那种电动扳手，就是碳刷接触不良，或者说开关有问题。那么像这一把无刷的电动扳手呢，大多数也是开关的问题。现在我们把它拆开看一下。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好了，现在这个机子我已经把它拆开了啊。开关啊，有一根线是插在这个控制板上面的，我们看一下，就是插在这个控制板上面。我们把它拔下来啊，看一下这个开关跟这个 LED 灯啊是连为一体的。仔细看一下，有很多朋友问我啊，他说这种开关能不能把它撬开维修啊？那么这种情况呢，我没有试过。今天我们就把它拆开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开关到底是里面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啊？好，这个开关现在我已经拆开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它这几根线呢，就是连在这个一个线路板上面啊，看着就很简单这个结构。然后这个里面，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这边是一个正反转啊，好，这里面有根弹簧。我感觉这个开关里面是不是超级简单？然后这边是有一个黑色的像石墨一样的东西，但这个上面有点脏啊，不是特别干净。现在我就打算把它擦拭干净一下，然后再装回去试一下，看到底还有没有这种情况。这台机子的话，因为这客户跟我讲过啊，这个机子它之前进过水。这块线路板我现在打算用酒精把它洗一下，这是酒精啊。我们用棉签给它擦拭一下。好了，擦拭干净了，我们现在把它装起来。好了，现在这个外壳我们已经装起来了。那么我刚才试了一下啊，它这个不会像之前那种断断续续那种感觉啊。现在机子已经正常了。挺下新的。
好了，其实这种无刷的开关啊，如果说有问题的话，就是直接换，我们一般都不会去维修它。只是今天呢，我就想做个试验啊，看这种开关到底能不能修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